咪没带，也叫咪无客栈。侬客栈方便话，很有名的都做侬客栈方便话。棉花是客栈，棉花是客栈。为做莫西港，澳洲，澳洲。同年美国的爹妈亚港海盗九，你年爹快妈澳洲大，我到光美国澳，美国澳同年美国的爹妈美国爹妈海盗九年的爹妈海盗九你的爹妈你的爹妈哒哒滴哒哒哒哒哒，美国澳童年，这是童年。童年，美国年，爹妈。海盗九，你的爹妈美国澳童年，要疼爱，美国的爹妈就是 parents， 多面。海盗九就是壳子，走马走，你的爹妈 parents 多面。美国澳童年，美国的爹妈海盗九，你的爹妈要出脚，像一只风筝，飘落遥远的泰国地。兄弟天涯两分离，何时才人才相聚？啦啦啦啦啦啦，要祝兄弟在何方？家乡亲人在盼望。啦啦啦啦啦。